给养狗的朋友说几句实在话，狗咳嗽就那么几个原因，要么呼吸道感染，比如常见的窝壳，要么心脏肥大或者心力衰竭，尤其是老年犬，心脏扩大压迫气管引起的咳嗽，要么就是呼吸道结构问题，比如气管塌陷，常见于小型犬，气管软骨变形导致的咳嗽，还有就是过敏或者自性气味，什么灰尘呀、香水、香薰呀、冷空气呀都有可能。最后一个就是异物卡住了，什么草籽啊、食物残渣卡在喉咙或者气管那儿引起的咳嗽。以后再遇到咳嗽，你先自己根据情况判断一下原因，然后你再去看宠物医生的时候，你就能正确的告诉他是什么原因。